注意看，正在被砸开的这块玉髓石头，是我花2000大洋从阿达西那里淘来的。切开后，内里结构紧致，能做不少的手镯了。今天就用这块石头，给一位80后大哥做一个手镯套装。大哥说，手镯套装是送给自己妻子的生日礼物，还特意嘱咐我成品一定要惊艳。我说没问题。但是当我们说到价格的时候，他给我来了一句：“我看你视频也不怎么火，如果你把这个拍摄过程发出去，红心数量超过5000，我就给你双倍的薪酬。”听完大哥的话，我特别心动，我用上了我压箱底的技术，要是没几个红心就太尴尬了。所有走过路过的朋友们，现在是需要你们的时候。制作这个手镯花了我2天的时间，如果你觉得我的手镯还不错，可以给手艺人一个小爱心吗？感谢你的观看。